我们今天带着小伙伴去鲜鱼巷口这边找一家开了很多年的酸菜鱼，想必你们已经知道是哪家了。今天去吃的是这个小菜酸菜鱼，能点吗？现在？能点。什么鬼东西呀、不要搞我！3个人，这搞个酸菜鱼，家还有什么卖的比较不错的、好吃的？比例还肥肠。这2个更推荐哪个？烧个猪蹄吗？烧个猪蹄。好，一个猪蹄，一个酸菜鱼。然后素菜什么好吃？炒蒜黄，炒芹菜。好，蒜黄。点个鸭肠。再炒个鸭肠。4个菜够吃了吧？辣椒。味辣。经常看你那个。经常看到。对。没想到给的。你家平时几点营业啊？是一般9点半，之后就在上班，一直干到晚上。干到11点。店员啊？做多少年了？10几年了。是，那蛮久的了。真的是那种满满的烟火气。放这边啊。谢谢。哇，爽不爽？哇塞，他这个好爽，他这个猪蹄子，我的香死的嘞！我刚看他往里面加料的时候，我真罩不住，真爽！我靠，他这个分量好顶，带劲啊！干饭，猪蹄。罩不住，他们的筷子属于比较大的，哇！藏鸡鸭肠，真香。这白米饭嘛，吃猪蹄，很多，而且它这个很入味，它提前煮好了，它口味就是有一点点偏咸，稍微重口一点。我感觉出售很多的老店，口味都是属于相对于较重一些。哇，我们盛点白米饭，刷点这个鸭肠的放上去，哇塞，鸭肠饭。哇，我的瓜，好香！我感觉我好久都没有吃饭吃这么香了。哇塞，妙啊，酸菜鱼。而且它猪蹄里面这个花生米特别点劲，巨香，就里面这个花生米巨香。再用一点。点吧，刷饭。它这家店算是我在市里面的宝藏店铺了，可以收藏的一家店铺。但说的不是很多，你们俩可能会没有作为。这期视频我讲的话真的非常少，我们一直在吃。遇到好吃的就是这样的。平均1人2碗大米饭。总体的话，口味都会有点偏咸，但是很香。巨下饭。还有觉得他们家分量很大，口味也很棒。就你们之前没有吃过的，可以来试一试。鸭肠真的盖饭绝了。对。我们今天4个菜190块，爽！你们还知道除了有什么好吃的一些，昨天晚间可以给我带们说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